害怕了。王教授，在吗？看来这位同学有话要说。这也不难嘛，二乔玉兰。这位同学看着眼生，应该没来听过课吧？我是慕名而来的。老师，我答对了吗？怎么看出来的？这旁边不是有个爱绿秀妍？看来这位同学对于认鸟倒是很专业。不敢当，不敢当。爱绿秀妍是秀妍鸟科雀形目，诗里不是说铜雀春深锁二乔，这都有雀了，旁边不就是二乔吗？胡闹！坐下。这女生谁啊？为什么答对的人不是我？哎，小美啊，哎呀，这马上不是中秋节要到了吗？你跟小庄能回来吗？啊，我们这儿可特别热闹。哎，你慢点儿。哎呦，小心点儿。是我们这村里的月亮呀，特别圆。妈，那是想你了。啊，你小心点儿，好好挂你的彩灯去。哦。好，我问问他。不行，怎么变成我主动了？最近实验紧张，晚上不回家了，记得按时吃饭。对了，画了几张鸟在书房，你看看喜不喜欢？假如每次想起你，我都会得到一朵鲜花，那么我将永远在花丛中徜徉。在光线中穿行，遇见雨后的天老板娘，哎，来了。遇见某个人，一个美丽的太阳。的回忆，然后孤单世界都变清，脑海里的声音怎么会必然被治愈？两个人的世界，骄傲的存在，就是我向你走来。你突然闯进来，心也跟着打开，告诉我这瞬间能变成未来。两个人的期待，像梦一样精彩，候鸟循着光而来，森林的光盛开，等候鸟飞过来，确定你是我的未来。哎，走了走了，吃饭去。去哪个食堂啊？去麻辣香锅，那个餐厅怎么样？好。
快点来图书馆救我，好可怕！小美，小美，你怎么才来？小美，害怕了。庄教授在吗？庄教授，先别动，庄教授没事吧？先别闹。我没事儿。别闹，别闹。有事儿吗？啊，我家有点事，先回去了。钥匙你放门卫吧，明天早上我来拿。啊，好，谢谢。好，走了啊。还玩吗？钟秋色，我再也不跟了。还有你不敢的时候啊，懒得鸟你，还是小鱼老师。还不走？你把话给我说清楚再走。着什么急？装蒜的。嗯？你到底是什么时候知道的？现在可以说了吧？切！谢谢。现在可以说了。防晒霜。嗯。